你在干什么呀，乖宝？这么大的地儿，够你睡吗？退，快退！哎呦，接着退出去。那你的床能不能睡啊？客厅能不能睡啊？非要夹缝里，上来，来王渣，渣渣，来上床，上你的床，上，你慢点，再把自己磕着，摸头吧。一天天非要夹床缝里睡吗？打嗝了，早上刚醒就打嗝。哎，小心点别掉了。横过来睡吗？那不管你了，那我不管你喽。